新店溪的渡船历史开始于清光绪7年，也就是西元1881年。当初碧潭吊桥尚未兴建，早年新店渡是进入湾潭、直潭、土潭、曲子以及安坑等山区的交通枢纽。如今新店渡为新店溪流域仅存的人力摆渡渡口。如果要搭船，记得要按铃，按一次就好，不然阿北会骂你。还有什么上岸？小黑，你要是全国参加狗泳比赛，你是第一，每天要几天？